这个车呢是很经典的两个病赶到一块儿了，一个是开起来之后扔家伙打滑，还有一个是就一响，原因是当地修不了硬品。混动这个车呢也刚出没几年，能修的也不是非常的多。那你咋能修呢？我力气大，通过经验来判断打滑是离合器出了问题，然后这个响呢，要么是齿轮，要么是里边的这个离合器档位没挂进去。混动变速箱和传统变速箱最大的区别它就是在传统的变速箱上面又外挂了一个电控部分，这个结构就变得非常复杂了。Later。哎呦我的妈呀！这个就是双离合，打滑的时候就是它俩没有彻底的结合完成工作，出现的油门空转这家伙粗溜锃亮顶上。看看往下再流亮晶晶的这些都是铁屑，里边打掉了。拨开云雾见青天呐，看没看这里边全是铁屑？看看这近景。这里边还有钢珠看这家大，这里也是哪个轴承碎掉了，在里边一顿瞎割了。再看看哪个轴承冒出来，看没看这顶上全是钢珠？知道啥坏了吗 ？CVT 我知道，这个双离合我不知道。要 CVT 链条坏了是吗？这些铁屑里边还有齿轮，这个齿轮呢是这个顶上掉下来的这里边轴承掉出来之后夹到齿轮里了，全干崩了。这家伙这铁片都在里头，要出来都出不来了都。真能挺齿轮都磨这样了，还敢顶河南开过来，也算是高手了。这家伙磨这样不响才怪了。这里边原本是有个轴承的，轴承呢彻底的没了，甩出来了，甩到齿轮上面齿轮咔嘣咔嘣给嚼碎了，这就是响。点赞加关注，修车不迷路。